来，我们来看中山的哦。中山的题目跟高一的分配啊，其实蛮像的哦，蛮像的。那它的出题方法哦，我是这样觉得啦。这个学校一定会互相参考，所以有些题目啊，你会发现在不同的学校里面会出相同的观念或者类似的逻辑，就要注意一下。那也因为这一两年哦，那个公费生的名额，总名额其实也将近60几个，所以人数也是蛮多的。我认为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很多同学像今年就知道有几个同学考得比较久一点点，他问我说，如果上公费的去念 O 不 OK？我这个人永远都保持正面乐观的态度啦。我觉得假设你真的想念公费，其实也不是不行哈。但是就是说你自己如果做好规划的话，可以去念没有关系。那很多事情不是说现在就能够评论一切。也就是说，公费不见得这么糟了，我是比较乐观一点。那也可以这样说，有同学假设能够等的，想要考后想高一的，那么他就坚持在高一。那有些同学实力不错的，他可能高一只有被取，可是公费是正取，他就跑去念公费了。那么人数在消耗变得很快。那以往啊，我们说抢破头要挤进医生的这个后医的这个名额当中，会变得比较容易一些哈。虽然说考的人数也会增加。但我相信在座的各位或是录影带的你，已经有补过1年或者1年以上，实力已经在那一边了哈。这个实力是骗不了人的，所以我想你们在考上的机会也相对较高。假设今年不顺利的话，明年就轮到你了哈。只是说你要记得把今年的规划方式念好，因为去年很多被取的今年都有进，甚至很多口试本来被刷掉的都有进。哦，那其实我这边有好多好多故事可以跟你做分享，那甚至还有那个年纪已经不小的同学啦，然后他们也都是在今年顺利的上榜。但当然你也知道我这个人的个性，就是说我尽可能不去打扰学生啊，他们有上榜会来跟我分享，我才会把故事跟你们说了哈。那有机会我们可以再聊。总之呢，我觉得这个题目啊，这个几个学校之间的流通性是蛮大的，所以一定要参考。不能说我不考清华，我就题目不管清华了，不能这样说。你还是题目都要看一下，都要做一下。好，那我们就从这里开始了。这是中山的一分题哦，16题。哪一个呢？是蛋白质哈？这个哪个蛋白质呢？是用来做肝糖合成的肝糖因子？这个是不是讲过？对，glycogenin，我们上次讲过，这个很重要，因为第一个糖基所接上的并不是在肝糖的结构上面，而是在蛋白质结构上，所以这蛋白叫 glycogenin，这个算是我们讲过的重点。那记得我们在课堂上有谈到，它的课本是放在第125页，它有两个活性，第一个活性呢，我们讲的叫做转移酶，它把糖类接在自己身上，而且它能够合成一点点的糖基哦，绝对不是说只合成一个而已，它可以加一点糖基。那要最后呢，再交给肝糖合成酶，哦，你记得再交给肝糖合成酶。所以呢，你帮我找这边来，它的功能是什么呢？这边画起来，他说呢，它可以当做 primer，当做 primer，而且呢，可以我们谈到的可以做一些催化一些糖基的组成。哦，甚至让我们的这个让肝糖合成酶能够过来组合，然后，好，所以这个就讲完哈，肝糖因子蛋白，好，这样就完成。OK，下一题哦，glycogenin 答案选的是猪。下一题17题，下列哪一对氨基酸呢？它们彼此可以产生所谓的正负电的电荷作用力，就是我们讲的正负电相吸嘛哈。这个我想你应该很清楚，答案选的是谁？答案选 B。glutamic acid 呢，它的侧链带负电，阿聚丁带正电，这种离子的交互作用呢，可以稳定蛋白质。好了吗？那你看我下面这段文字，我们课本 A 本有谈到，蛋白质内部的任何极性或带电集团，必须有合适的配对，将极性与氢键离子交互作用中和，才不会破坏输水核心的稳定性。那这个有谁呢？就像这一些，来，His 不要管它。His 的侧链通常来讲，在一 pH 70不带正电，所以通常这两个 arginine 的跟 aspartate glutamate 带负电的，这两者之间产生交互作用。哦，这两者之间，所以你要找这配对就可以了。好，下一题喽，下一题，这边我们快一点吧。18题，在人类 gluconeogenesis 糖质新生，哪一件事是对的？来。人类当中，糖质新生呢，可以把非糖类转糖类，所以呢，把蛋白质氨基酸转成糖类，这是可能发生的。它这一题来讲，其实蛋白质变什么？蛋白质变氨基酸，氨基酸什么性呢？来记得升糖性，升糖性氨基酸就能够转成糖类。好，要小心，这个没问题。
你看 B，他说呢，减少血糖在饱餐过后，哦，在饮食过后，糖质新生是让血糖上升，不是减少血糖。B 当然错。然后再来 C，他说呢，糖质新生会被 insulin 活化，错，被 insulin 抑制。insulin 是活化什么？insulin 是活化糖解作用才对。哦，insulin 是活化的是糖解作用。来猪，他说帮脂肪酸转成糖类，不会，我们哺乳动物哈，我们基本上来讲无法把脂肪酸转成糖类，哦，无法把脂肪酸转糖类，动物体通常办不到了哈。好，再来呢，他说呢需要一个酵素叫做 histokinase 错，哦错，那同学你记不记得哦？这一些酵素的考法呢根本就跟刚刚一样，我们刚不是在高一有看到吗？问你糖解作用、糖脂新生的差异有没有印象？所以基本上这两个比较一定是热门考点。啊，这一题你也会了哈，我认为这很简单，判断完成就好了。好，下一页来，19页，19题，哦，19题 来，下列哪一个呢？它不会被发生在哈，我们讲的，不会被找到共价性挂钩到脂质的蛋白身上，也就是说呢，连接在膜上面的蛋白质哈，哪一个不会用下面的形式哈，不会发生？事实上来讲，答案选的是 C。我们蛋白质从来不会利用胆固醇勾在膜上，你看又是胆固醇，胆固醇我们刚刚讲过不会当能量，它也不会当做一个蛋白质的结合点。那什么样的可以当做结合点呢？我们讲了这个共价连结的 farnesyl 我们讲过了，farnesyl 像 IPPP 这种东西，isoprene 属于 farnesyl，还有脂肪酸叫 myristoyl 的结构。哦，你看文章里面，我这边有讲到像这个，这是 farnesyl pyrophosphate。接上呢，我们氨基酸 cysteine，哦 cysteine，它的侧链固定到膜上，这是可以发生的。那其实还有接上什么皱豆蔻酸，我们讲过，哦 myristoyl 可以，所以 AB 都可以发生。然后呢，glycosyl phosphatidyl 这个叫做 GPI anchor，你们在生物学里有学过 GPI 的固定方式也是可以的，有看到吗？OK 哈，所以答案只有胆固醇不会拿来做蛋白质共价结合固定蛋白质，答案选 C。这里面呢，我记得我有，等一下哈，我看他们放这个图，等我一下哈，我这里面我记得好像带一个图进来。这个图啊，它其实呢，哦，在这14页来这边，同学看这个，这就是我们谈到刚刚 GPI 在14页这一个，刚题目里面有个 glycosyl phosphatidylinositol GPI anchor 在这个地方。哦，GPI 的结构呢，在这里，这是 GP。哦，GPI 的结构，GPI 呢，这是我们讲的，磷酸哦，然后甘油，甘油的碳呢，这边是一号碳、二号碳、三号碳，你看一下，这边一号、二号、三号、三号碳接磷酸再接取代基，取代基呢是我们讲的糖醇类，它是醇 inositol，这个结构呢可以挂上糖类，哦，挂上糖类。那 PI 就是这个 phosphatidylinositol 再接上糖基，这整个结构叫 GPI。GPI 结构当中呢，利用磷酸哈，磷酸再接上这个所谓的这个叫做所谓的乙醇胺呐哈，乙醇胺的结构，这边有两个碳嘛哈，两个碳乙醇胺的结构连接蛋白质的整体，所以这叫做所谓的 GPI anchor protein。那通常要小心，通常 GPI anchor 的蛋白质呢，面向哪里？面向细胞外。面向细胞外，刚刚的 farnesyl myristoyl 面向细胞内，面向细胞内，所以内外有差，有差，所以帮我写这个字好不好，同学？来，这边，等一下哈，我帮你，这个帮我写一下，这两者啊是面向细胞内的细胞质，这是面向细胞外的 GPI 是细胞外的，好，内外不同。一个是面向细胞质内的那个细胞质内的那一层，一个是面向细胞外那一层。好，中山这个就结束掉哈，下一题，找到第五页，好，第五页的20题，阿司匹林呢，它是抑制什么的合成？我们谈过了，prostaglandin 跟 somatoxin，所以答案选 C，它跟 leukotriene 没有关系，leukotriene 是 linear pathway，哦，它抑制的是 cyclic pathway，我们说黄化途径，你看这边。它抑制谁呢？阿司匹林呢？抑制的这个叫做 COX，
所以呢，它阻碍了什么？阻碍这个脂肪酸的环化路径。所以帮我写上去哦，它是抑制环化路径，抑制的是 cyclic pathway。所以脂肪酸呢，不能变成环状。那这题就结束掉。这题还记不记得我说必考题，对不对？我说阿司匹林的作用是必考的哦。好，下一题，21题。他说呢，下列哪个代谢的路径来讲，是 G6PDH 的功能？这搞什么鬼？考这个 PBP 啊，对吧？而且我们刚不是考过这一题？高一问你说哪个是错的？错错难吗？错的是错在他用 NAD 对不对？我们说错用 NADP。你看一个酵素这么重要，就是蚕豆症的酵素嘛，蚕豆症的酵素。所以你看两个学校都有考到，所以答案是这个G6PDH 在 PBP 里面是第一步。而且是哪个层面？我们叫氧化层面，oxidative phase 的第一步。帮我写一下吧，这是氧化层面。因为它的非氧化层面呢，就是需要 trans ketolase 跟 trans aldolase。好，这个就结束了下一题，22题。酵素的催化能力，酵素的酵催化的催化力的影响，哪一个呢是最好的解释？那最好的解释，那什么 A 酵素释放产物很快，上酵素呢降低了产物能量，这个 AB 全部不对。来 C 呢，酵素呢可以稳定中间状态，没有错，稳定 transition state。通常要找什么呢？找酵素降低活化能或者稳定过渡状态这几个选项，只有 C 是对的。然后猪呢？他说酵素呢，把这个所谓的虚能变成放能，没有这件事情。酵素我说过不改变平衡，它也不是改变能量，能量基本上来讲的话，这个变化会有一些因素来决定哦。我们说影响平衡有什么？影响平衡就是压力啦、温度、浓度等等嘛，所以这个地方来讲，A 的话，A 的这个猪的话呢，这个是不对的哦。然后再来呢，他说呢，一酵素降低活化能没有错，但是呢，他写什么？他写只有单一方向错。酵素降低活化能是两个方向都有降低，为什么呢？因为答案在这张图片，你看这里，你看这里，今天的 S 经过 ES 变成 P，它下降了，是去的时候下降，连回来也下降，所以有看到吗？是去跟回来都有下降，不是只有减少产物形成的活化能，是产物受值两者活化能都有下降，都有下降。所以帮我写上去，这个活化能的下降是双向的。And reverse，不管是 forward 或 reverse 都有下降，这样听得懂吗？可以哈，所以是两个方向都有。这个页数在第8页，第8页。所以两边都有 都有下降。好，再来23题，继续，它一样这个地方。酵素呢是生物催化剂，它能够加强反应速率，是因为什么？答案选 A。它减低活化能，你看降低活化能，好奇怪哦。这题跟刚刚是姐妹题啊，而且是什么？记得双向都有下降，对不对？双向都有下降，可以吧？这题跟刚刚是同样的姐妹题。等于是一个观念考2次了哈，所以刚才你对这题通常也会没问题的哈，所以23题答案选 A，那其他都不对，像什么 C 增加活化能这个完全不对，然后在 E 啊增加什么过渡状态的能量，这种我们没有讲过的绝对不会成立哦，要小心。我们都已经跟你讲过，酵素催化时它固定的班底、固定的描述就是哪几句话，好，这样就完成了。OK，下一页，24题。你看，好奇怪哦！高一考 IEF，你中心也考 IEF，对不对？高一考 IEF 故意秀一个刚刚讲的电位，那个电荷方向跟 pH 放错。那这一题是题库，这一次 Langer 题库一模一样。他说呢，要测蛋白质的等电点，
你要创建一个 gel，这个 gel 有什么东西呢？答案选的是 B，它有一个稳定的 pH 梯度，然后呢，里面充填着我们的双性这个所谓的两性分子在这里面，哦，在电场当中，所以答案选的是 B。这题你知道吧？可以啦，你知道，像这样一样，这边，哦，我们谈到的，有你看我们的电场负电到正电，然后 pH 梯度9到3，可以吗？可以哈。可是它考试其实还会再讲一句话，当 pH 带负电的这个地方呢，通常 pH 是高还是低？是高，你记得？我刚说过了，不能再记反了哈，要小心。好，24题答案选 B，下一题来，25题。来，下列哪一个呢？哈，它是呢，它可以这个从 P1 呢甲基化而形成。这题你不会吗？我说 P1 甲就要变 PC，对不对？这讲过很多次，所以答案选 B。这题是其实也是考古题的哈。我们讲的 P1 甲基化变 PC，你看这张题目，对，P1 甲基化变成了 PC，然后记得哦，甲基提供者是谁？这个家伙叫做 Sam，我们讲过，叫做山姆。我叫做 Sam，好了吗？好，再下一题，26题。哦，这一题有同学问哈，这一题蛮麻烦的哈，是这样的，这题不是课本的内容，它是一个期刊里面谈到的，它是营养学的书。再讲一次，它是营养生化的书。他说呢，哪一种短链脂肪酸呢，被认为可以降低胆固醇，然后呢抑制胆固醇的合成？这个是我们去查期刊发现哦，有这个分子，当然叫 propionate。这里有点超出范围了哈，因为它考的不是一般常见的调控，这是一个现在呢 propionate，就是我们讲的三碳结构。三碳结构，同学，我问各位哈，你还记不记得 propionyl 口味来自谁？是不是来自基础碳脂肪酸？其实基础碳脂肪酸给的量其实没那么多，是来自一些氨基酸。我们讲到有些氨基酸可以产生 propionyl 口味，像谁？valine，哦，valine，还有这个所谓的 isoleucine 可以产生 propionate。哦，那它基本上来说的话呢，他们认为哈，它可以抑制 HMG co-reductase 在这里。来，这是我们原文书里面不是原文书那个期刊论文查到一句话，propionic acid 它被认为哈可以抑制我们的速率决定不作酵素 HMG co-reductase 来降低胆固醇的形成。这个帮我打3颗星，这个是我们之前没有谈到的，这题有一点超出了课外。它是营养学的书才会谈到，营养生化才会谈到的东西。因为通常我们讲 propionyl 口味不会谈到它的抑制情况，它这是一个营养学上的一个描述。好，一样从这个酵素来动手脚，他们认为呢，这个 propionyl 会抑制它。那现在比较辛苦的是哈，我们未来的课程如果讲到这个主题，这个东西一定会放进来，但是我们可能就不能拿课本，要拿什么？要拿期刊论文，因为这个出题者应该是营养学的背景哈，突然考到这个题目，这比较复杂一点。好，这题我们就解决掉，这题要小心。下一题。这题我想也是我们课内的。他说哪一个结构哈不来测不能测蛋白质的 3D 结构，不能测 3D 立体结构。来 S1NMR 可不可以？可以，核磁共振；S1 绕射可以，低温电显也可以。UV 光当然不行啊，UV 光只能测蛋白质的浓度嘛，对不对？所以基本上来讲，你看这边，我要把答案给你嘞。哦，看这边绕射哦，结晶要小心。这个他下次问可能问结晶的部分，他要结晶，他其他都不用。所以我这边也帮你整理好了。这小小的表格是我自己打的了哈，所以你回去再整理的时候，这可以放在你的课本里面或笔记本里面。好，27题答案猪不行，下一题。下列哪一个哈，它的分类呢是关于这个穿膜蛋白哈，是一个对的描述。来，他说呢，hydroxyplasia，我们讲的这个所谓的疏水性作图呢，可以展现一个或多个我们讲的 hydroxy index。说它具有一个所谓的穿膜区，然后可以展，还说 paste block 可以展现出这个疏水区块，产生疏水区块，这个 A 是对的，就我们讲过这个技术，好了吗？好，再看这边，他说呢，这个膜细胞质哈，细胞质穿膜蛋白细胞质的那一面呢，哦，在穿膜蛋白来讲呢，在膜来讲，细胞质那一面呢，通常具有共价连结糖基，我们刚刚讲过 GPI。糖基在哪里？在膜外侧还是内部？是外侧，对不对？不是细胞质那一面，是外侧那一面，所以错在这个地方。不是 cytoplasmic phase，不是，是外侧。
外侧，是细胞的外侧。哦，不是细胞质那一面，是胞外侧，它会糖基结合。然后呢 ，C 他说被 trypsin 可以容易的降解，很敏感被 trypsin 降解，错。为什么呢？穿膜蛋白不容易被 trypsin 降解，为什么？因为穿膜区卡在哪里？卡在膜的里面，卡在膜里面，所以呢 ，trypsin 不会去切割膜蛋白的中间结构，因为中间插在膜中央已经是相当的输水区了，所以蛋白质这个不会被切割，所以 C 也是错。然后呢，他们可以用所谓的高盐或者是温和的变性剂。事实上来讲的话呢，温和的变性剂不行，要用 SDS 这种强的变性剂，不能用温和的，要强的才可以，像 SDS 才可以，我要强的才可以。像什么呢 ？SDS 这种强的变性剂才有办法萃取它。通常高盐这个是破坏 peripheral 而不是 integral 哈，是 peripheral。这一题是出在膜生物学的部分，大概 lineage 是放在11章里面。好了吗？好，然后呢？一他说呢，这里面的膜脂质啊，可以发生哈、哦、这个所谓的移动，就我们看一下 ，constant under constant rotational motion 哦 ，let move a given domain from outer face of a membrane to the inner face, then back to the outer。他说可以内外翻呐、啊、哈、哦。事实上来讲，蛋白质插到膜上之后哈、哦，它就会固定在一个方向，固定在一个方位里面，它不会在里面产生固定这种内外翻的情况，不会。蛋白质穿到膜上之后就固定住了，不会像这样一直翻，哦，它不再翻动了。蛋白质插在膜里面不会翻动，所以一的话呢是错的，哦，它不会翻动，不会外翻内，内翻外不会，它固定住了。哦，不管是蛋白质或者是膜脂质本身来讲的话，它们翻动的情况非常少发生。好，那如果是膜脂质翻动可能啦，但是要酵素催化，蛋白质一般不会翻动，它插到膜上之后就固定住了，所以这题一的话当然是错，所以答案只有 A 是对的，懂 A 是对。然后你看到这个图片来，这是我们表格，这个表格在这边，它讲的是这个 ，hydroplasic index 呢，可以让你看到哈，它假设是带有所谓的正值全部是输水，哦，负值是清水。更正，它的正值是输水没错，正值输水，负值是清水的。那像这个我们讲的 tyrosin 跟 tryptophan 比较清水，它就比较有负值的出现。我没有画全部，我就放部分。总之你要小心，假设是属于输水是带正电带正值哈，我们叫正值，这是正值的部分。所以呢，出现结果在这里，同学这会考哦，这边，哎、欸、对不起，帮我哈把这边做一个记号。输水区啊，氨基酸的分布哈、哦，来从一开始第一个氨基酸到第130个氨基酸，这个氨基酸的排列分布，假设有一些区块富含输水氨基酸，那么这些凸起来就是正值的分布。那记得正值是输水区，负值呢是清水区。这个图还会这样考，要小心。这边是正值，好、哦，这边是正值，这边是负值。所以这个图其实还有机会再出现，要特别留意一下。好，这个是膜生物学的一些相关考点，在11章哈，在原文书在11章里面，这个可能未来我们在膜生物学可能要再花多点时间讲一下了。好，下一题，找到 GPI 这边，这刚讲过嘛哈，这个通常是连到哪里，画起来这边来。同学帮我画这个图，画这一段 GPI anchor 蛋白质呢，面向胞外，胞外。换句话说，你看到糖基在这边，哦，也是面向我们讲的细胞外的那一面，哦，胞外那一面。好喽，再来下一题，好，下一题，29题。这题哈，它考的算是一个。一样是题库的延伸题，我们先发现一个电子的运送的复合体，好、哦，那鉴定它的活性中，它的这个铁流，它的这个反应中心呢，有铁流中心，有细胞色素 C， 还有 coenzyme Q。然后呢，这个研究者呢，想要知道说哪一个呢是透过呢这个集团呢是把电子交给氧，所以请问你呢，哪一个反应中心的分子完成这个工作，把电子交给氧？那这里面呢，你帮我看这边来。看这里，
这个是一个Compress 1234的结构，它的组成情况，铁流中心呢，主要位在呢 Compress 123里面，123里面。然后呢，细胞色素 C 细胞色素 C 啊，它是我们讲的把电子交给了 Compress 4，那交给了所谓的氧。所以呢，C 电子交给4号，再交给氧。可是呢，它这个题目里面呢，它没有写 Compress 4，所以呢，我们说最接近氧的那一个不是 Q，也不是铁流中心。最接近氧是细胞色素 C，所以你看这个图片在这里，它的考法是在这边。他说铁流中心在一二里面，Q 在这里，Q 的电子交给了 C，C 把电子呢交给了四号，再交给氧。所以我们可以这样说，电子是由 C 细胞色素 C 给了四号，再给氧。所以最接近氧的其实是细胞色素 C。在这三种分类当中，Q 还在它的上游。铁流中心也在它的上游，所以按照来讲，最接近氧的这个情况应该是我们的细胞色素 C 符合题意。这题出的其实没有非常好，为什么呢？其实这题坦白讲有个铜铁中心在这边，还记得吗？有铜铁中心，是铜铁中心交出去的啦。但是呢，因为它没有铜铁中心这个选项，我们就只能选最接近的，答案就选细胞色素 C。选项不好了，但是至少你可以判断出来了所以答案选的是我看哪一个，没有错。再怎么选都只有这个比较合理，所以答案选猪，答案选猪。这个页数是 F 本的资料你可以看一下。好，那么这一题也结束掉，下一题。哦，这个是中山的一个独特题目了因为一般来讲呢，我们考 Apimer 呢，喜欢考葡萄糖为基准的，他居然考谁？他考五碳，五碳的 Apimer，这算是的确不一样的考法。通常来讲，Apimer 都考六碳居多。他考五碳，这算是在这几年来我们唯一在后一看到一题五碳的 Apimer。答案是选谁呢？来，我们说的 Apimer 是什么？只有一个碳的 OH 摆放不一样，这是我们 C2 Apimer 在这边，摆放不一样。这是我们的 Ribose 跟 Arabinose 核糖跟阿拉伯糖。老师，这题我以后也要注意吗？我坦白讲要。今天既然考这种的话，以后再给你考个四碳，是不是很过分？所以麻烦你就是四五六这几个 Apimer 都要稍微留意一下，留意一下。那你说老师这一题我蒙对了蒙对就 OK，但如果没有猜的话就没办法了答案选哪一个？答案就是我们谈到的，答案选 C，答案选 C。好，这样就没问题，OK。下一题下一题。中山当时好像没有倒扣。中山有倒扣吗？中山那时候，好像是没有倒扣。好，再来找第二题。对不起，第二部分第二部分那61题。你看，又考这个呢。这个叫什么？六碳糖单磷酸之境，答案就是谁？就是 PPP。我说过了，我知道政课跟你讲过，他会怎么考？他会用你不知道的名字来问你知道的事情。所以你看，就考这个。这是 PPP， 它叫六磷酸六碳糖单磷酸路径。那 PPP 是产生什么？PPP 产生五碳糖跟 NADPH， 答案选 A 啦，答案选 A 啦，这没问题。所以要小心这个字用不同的途径来问你知道的事情。你就看这边吧，产生 ROP 产生 NADPH，这个算是简单的题目了。下一题。62题，来，下列哪个穿膜蛋白呢？很独特的被发现在棕色脂肪，这个不要说生化，你的生物就教过了，有听过吗？我们叫做所谓的生梦菌令产热素，对，叫 UCP1。UCP1 它这边呢很奸诈，是没有给你全名，它全名在这里，答案叫做 uncoupling protein 1，也叫生梦菌令去耦合蛋白。它是在棕色脂肪、新生的哺乳类都有，它可以维持体温，防止体温散失。因为毕竟刚出生的这个哺乳类身上呢是没有体毛，没有那个完整的保护的，所以它用这个来防止体温的丧失。在这边 ，UCP1，令人惊讶，这题有点像生物题，但是考在生化里面。好，那同学，它产生热是用什么产生的？答案在这边，用这个东西，我们叫做质子梯度，叫 PMF。它的质子梯度啊。不是来产生 ATP， 它的质子梯度呢是产热，所以是很独特的。好，这题也结束，答案选猪UCP uncoupling protein。63题，下面哪一个呢？是 valino 叫 vancomycin。
哎，这一题各位，我们有没有讲过？有讲过，我们讲过万古霉素哈。这个东西呢，我们之前有谈到和一只细胞壁的合成，答案选 A，在哪里呢？请看这个课本的朱本哈，朱本这边有谈到，他说呢，有一类哈，这个药剂呢，我们讲的糖肽类的抗生素，它可以抑制呢，我们讲的生细胞壁的合成，好，抑制细胞壁合成，在这边。就我们谈到的 vancomycin 或叫 vancomycin，这个字要记起来。它有时候叫 vancomycin 也可以，哦 vancomycin。哎，你们生物讲过这个对？生物应该有谈过，所以这个不算困难。所以答案选 A。64题，哦，你看这个，甘糖、支链淀粉哪一个是直线的？答案当然是直链淀粉啊。这个有没有看到简单多了哈？答案选的是 B，amylose。所以你看下面这个，这个基本上一页式的就知道了。所以你看这些题目啊，好像很多都是属于简单题型哎，算是2分题，但是真的不难哦。下一题来，下一题，来这题题库的题目，protein 跟 ligand 的结合哪个是对的？那既然是题库的题目呢，我们就直接挑对的来给你看哦。答案选的是一啦，他说大的 KA，小的 KD，你们有印象这一题吗？我们课本有放这一题。我有放过，Ka 大代表亲和力大，那 Kd 小代表亲和力大，因为 Ka 跟 Kd 相反。那 Kd 的原理是什么呢？为什么在实验室用 Kd 来单在这边？因为 Kd 哈，它的单位是浓度，Kd 是浓度，那 K 是浓度的导数，所以 Kd 使用上较方便，在这边，因为 Kd 单位是浓度，占据一半的浓度。这题算是题库的，所以也不算困难。好，对了，这一题的 B 我要跟你特别强调一下，他说 Ka 哈，它是 independent 独立的，跟什么呢？跟盐浓度、跟 pH 无关。错，为什么错呢？我说过，蛋白质呢，你要有正确的 pH 跟正确的盐度，才会维持正确的构型，正确的构型才有亲和力哦，听得懂吗？所以呢，这是讲我们讲的构型的正确性。哦，跟构型有关系，所以构型对的话，蛋白质才有结合力。66题，下面哪一个呢？是抑制多糖？这个我想简单哦，就是我们谈到的这个所谓的 hyaluronate 玻尿酸，它是糖氨聚糖，它属于 glycosaminoglycan，我们讲过嘛哈、哦。你不觉得刚好考过这一题？刚考什么？高一考甘肃，你会发现他们都喜欢挑这种大的方向来考。66题解决哈、哦，玻尿酸，那几丁质啊、纤维素啦、啊、甘糖，全部都是同质多糖。下一题，67题。哎，刚刚高一考什么？高一考 Lechinian 新种，对不对？这一题考什么？考 SCID，我们是全部种，有印象吗？我们说过嘛，核苷酸代谢非常喜欢考 Lechinian 新种跟 SCID，是不是嘛？这答案是哪个？ADA，我说过 ADA 坏掉之后呢，会得到 SCID，答案选 C。你看我们的剧本140页。也是我们范围之内的，然后故事在这边，为什么呢？同学看这边，当你的 ADA 哈出现缺陷时候，不能够把核苷酸降解，缺氧核苷酸不能降解，会累积过多的什么呢？来，你有的 AMP 过多，ATP、DATP 过多，DATP 过多会抑制谁呢？哇，糟糕，它抑制 RNR 被抑制之后呢，它就不能够把哈我们的 NDP 变成 DNDP，所以导致 DNA 合成来不及。第二层来不及呢，快速分裂的免疫细胞就无法分裂，免疫细胞无法快速分裂，导致免疫缺陷，导致免疫缺陷。所以你看这个标题，这个解析就是 SCID 的发生原因之一，就是 ADA，adenosine deaminase 的缺陷，哦，导致这个情况的发生，这是原因之一，哦，原因之一，要小心。那答案关键在这边，这里，我们那时候讲 RNR 这个酵素的时候啊，我们说哦。ATP 是打开用的，可是的 DATP 呢是关掉用的，所以假设你 DATP 太多时，是会把这个酵素关闭的哦。哦，这 RNR 我们当时谈过了，我们说 DATP 太多会使它关掉，关闭它。各位有印象了哈、哦？有印象，OK。好，那么这一题也结束掉，下一题68题。你看，这根本就是题库啊！把脂肪酸运到从细胞质运到粒线体需要什么呢？其实这题有奸诈的哈，为什么呢？脂肪酸需要运送是几碳？这边画起来，14碳需要 carnitine shuttle，carnitine shuttle，
那卡内基巴托脂肪酸要什么？要活化，活化需要 ATP，要 CoAnd，还有卡内汀，答案选 A。记得哦，这里面的卡内汀是真的运送，可是 CoA 啊跟 ATP 啊是用来做活化用的。所以看这个图片来，这边有 CoA，有 ATP 活化用，对不对？然后呢，卡内汀在这里，在这里。所以啊，你的脂肪酸呢、啊，利用脂肪酸SUCoA synthetase 哈、哦，叫做所谓的 CG 辅酶 A 的的这个合成酶，把 ATP 能量一口气放到两个高磷酸键，让脂肪酸接上 CoA 之后呢，就能够跟卡内汀的配对结合，转移过程哈、哦，经过 CAT1，把它脂肪酸接卡内汀。用 transporter 运到粒线体，然后再用 CAT2 就把这个卡内汀重新释放，重新产生活化的脂肪酸。你不要忘记，这整个过程当中，CAT1 会被谁抑制？被马洛内口味抑制，对不对？所以这是考古题，所以这个图非常重要。我们说这是脂肪酸呢被胆氧化的速率决定步骤，是卡内汀 shuttle，它非常重要。所以这题会考一点都不意外，也在意料之中的事情。好，所以答案选 A，对吧？这题我会讲吧。对吧？哦，OK，下一题。